记者王新于台北报道，男星李荣浩将于10月17日推出新专辑，他选在距离正式发片一个月前推出第五曲《张嘉明和婉君》。而他近日跨界合作，在选秀节目《中国新说唱》上担任嘉宾，却意外引发抢人大战。李荣浩开心说，从来都不会局限各种可能，那天玩音乐玩得很过瘾，很期待节目的播出。张嘉明与婉君的前奏，利用节奏鲜明的打击乐与吉他，仿佛能看见张嘉明与婉君两小无猜的互动。也许张嘉明及婉君会让人想象是90年代港片中的角色，可能是家里附近某位亲切的老邻居。这些似曾相识的熟悉感，让人仿佛掉入回忆中且会心一笑。歌曲即将首播前，官方推出了特别版视觉，以蒙太奇手法将这五年来李荣浩的点点滴滴拼凑成一个五字，让鲸鱼们看了都相当有感触。而这首歌也特别在本月17日李荣浩五周年纪念日正式上架。李荣浩推出新歌《张嘉明与婉君》，华纳提供。